这个趁这个跳闸了怎么办呢？啥跳闸了？你这个都没开了啊？哦，它有余温也能热。用余温。哦，跳闸了。嗯。这里面功率太大了。把摄影机关了吧，那个是云台。没有用啊，这都没电了咋？啊，那上面用不了，那上面用不了。哪个上面？这上面这插座坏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还是李浩聪明。啥呀？我去那边按的，不是你这里按的。我那按了，刚刚没开这个。我去那边按的，按钮没开你。浩浩很聪明啊，浩浩。肯定的呀。下雪了，兄弟们，下雪了，陆主快！看着你的脸，真假？真下雪了吗？真下雪了。陆姐要拍 MV 了，我要拍 MV 了。真下雪了。看着你的脸，仿佛责备我，傻得连挽留都无话可说。发歌了，下雪了，快出雪！看着你的脸，仿佛责备我。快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我帮你拍一个。看着你的脸，仿佛责备我。哎，很奇怪，为什么出太阳会下雪？无话可说。然后呢？你好吗 ？Merry Merry Christmas。呜呼，嘿。走吧，走进去吧，现在了。走进去了。那我先拍一下我个人的 MV。西哥，能帮我拍个视频吗？不。看着你的脸。看着你，哦，算了，不用拍了，我想一下动作。哎，真的来出血了！我天哪，这也太应景了，真的出血了，下雪了，啊哈哈哈！看着你的脸，仿佛在被窝，仿佛在被窝啊，仿佛什么耳朵？所以这歌的歌词是啥？仿佛你的脸在哪？看着你的脸，看着你的泪，而且看着你的脸，仿佛责备我。啊，仿佛责备我。对，你听成啥了？你刚才唱仿佛在被窝，仿佛在被窝，仿佛责备我。空耳大师。哦哦哦哦，等待谁的冒险？陆主，我告诉你，你今晚敢打鼾？你问问，在地里面那天我们住的谁打鼾了？你打鼾了？我没打。你打了？小童打没打？小童呼吸大了点，他就1分钟，你打的巨大声。我侧过来这边，不是陆主啊，我侧你那边，我以为小童打呼，我说今天怎么小童打呼那么厉害？我一转正，我说哦，陆主打呼。看一下啊。你踩了吗？着啥急？又没踩烂，真的是。你看不好好的吗？你真踩了？真踩了。干哈呢？这是摆门口。没事，浩浩他其实也没有很坏。哎，要不我摆别的地方？你说哪个不长眼的，要不然你踩了。导演组踩烂我们的，都是戏。我的命运是被人踩了。不用强调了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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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但所以说，谁把小童模具拿了？我拿了2个的大玫瑰，怎么全没了？我每次要做放在这儿，然后一回头没了，然后又拿了一个放在这儿，一回头又没了。你一会儿看谁去拿外面那个。我只用了1个啊，我只用了1个啊，我也用了1个啊，那不刚好4个了吗？我跟小童说了我要用1个。我是一早不是，他刚才是说是放在他隔壁那的，我们一早就放在那儿了。我是从那拿的。对，我和一恒一开始我拿了2个，其实是因为一恒那个是帮我从这拿的玫瑰花。
哦，这是你拿了少熙的。不是，少熙在这，少熙我问了少熙，少熙说不用。但是你得问他，对呀，你得问他呀。你问了少熙，你问了少熙。我跟他也说过有哪个玫瑰花呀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这句话才致命。我发现只要李浩在我旁边，我睡觉就贼快，真的。你就是心里想着要搞我是吗？不是真的，你真的。李浩有助眠的效果。睡我老快就睡着了，早老快。你们轮流搞我啊，一个中段，一个尾段。别叫。不是你只要睡中间就好了呀。哎，开摆，最高的效率，我们是最高的效率。李浩，老你们轮流搞我啊，到，给我几个笑脸呗，我给你点笑脸啊，给我个笑脸。来，给你点笑脸。那给你点笑脸，我再熬。怎么意思？你不能用这锅泥人家重熬吗？对啊，说那种晦气话。不是，我就好好给你再做几个其他颜色的，浩浩。哎，兄弟们注意了，浩浩给大家笑脸了。还没加沙棘油倒是。你加呗，我是不是可以不加沙棘油？可以的。你玩儿，你玩儿，你玩儿，你先做个沙棘油的，再加。我做了沙棘油的，我纯沙棘油的。你要玩儿什么玩儿？谁说我玩了？别诽谤我！谁诽谤呀，倒出来了吧？倒出来了，我就知道，李浩肯定会倒出来。李浩倒的，那个是他倒的，是狗倒的。不是，你为什么用完以后不把锅洗干净呢？不用洗啊，直接放就好了呀。是吗？这不用洗吗？直接放。弟弟不用洗吗？这个啥？这个新的灶机，我要再弄一锅的话，你洗一下吧。得洗吧？因为你主要是你不洗会有那种难看的沫子，你不洗也行，反正配方都一样。洗了吧还是？洗了吧。哎，浩浩不洗啊，没事，我来洗。这里的雪好厚啊！这是哪儿来着？叫啥？横道盒子。好漂亮啊！横道盒子，我没想到这儿这么好看呢。横道河是原来是那什么中东铁路这样的那个指挥部。哦，后来变成景区了。对，走吧，去看老虎吧，大叔。走吧，走。看老虎，大老虎，小老虎，大老虎和小老虎。哦，哎呦，老虎！在进入此区域之前呢，强调一下安全问题。拍到的游客呢，手跟手机不要伸到围栏外面，一定要遵守园内规则，注意安全。好嘞。哇！大猫！哇，你看后面也有。老虎都饿了，得饿它这个。直接告诉那个大园准备2只鸡，高肉鸡啊。老虎抓鸡。咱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我天哪！哇！哎，但这鸡会飞。对。这个是会飞的鸡啊！飞机。真假的？天哪，壮观吧？太壮观了。对。嘿，老虎，虎子，哎，虎哥，这是陆地上的老虎，所以它叫路虎。路虎。爱情。